跑个网约车为什么这么难？穷人为什么这么难？辛辛苦苦跑个活，平台该抽成的也抽了，该罚的也扣了，仅剩的一点微薄的流水，司机还提不了现。难道这不是压垮司机的最后一根稻草吗？司机该去找谁呀？那么这些挂靠在聚合的小平台，它跑路了，高德聚合平台真的就脱得了干系吗？在广州的一家小平台，它又无法提现了。就在5月26号当天，好多司机提现遇到了提现失败，那么这些司机的流水少则几百块，多则2-3千块都无法提现，司机们该何去何从啊？其实呢还不止这些，广州地区好多聚合小平台陆续的因为种种原因停运。那么像这种没有资质的，甚至是挂靠的聚合小平台，为什么会进到营运市场来？挂在高德聚合平台的时候，真的就没有人去审查它吗？没有实力，甚至连办公的地方都没有。快坚持不住，快倒闭的时候，就推出高价的免用卡，有按周卖的，按月卖的，还有半月卖的，甚至都有按年卖的年卡，把司机的钱快速的骗过来，然后迅速的跑路，或者是设置种种的困难，让你提现受阻，变相的来冻结司机的流水，这都是什么吃相呀？都不背人了吗？3天2头给推出来一个聚合小平台，说什么免佣减佣，然后变相的去卖他的免佣卡和罚款来盈利，捞够了他就跑，这都拿司机当冤大头吗？这是啊？难道说是个平台聚合平台他就准入吗？司机的善后谁来管？根据每年的惯例啊，7、8月份旺季来了，有实力的大平台会拿出一些补贴来，那么没实力的小平台他会拿出一些套路来，他也不闲着呀。最后呢，实在是套不住了，纸包不住火了，那就是跑路的时候了。所以说兄弟们，挣钱不易，我们已经够难的了，怎么还能被这些聚合小平台给套路呢？大家跑车的时候一定要跑一些大平台，每天能提现的平台，小平台提现周期长的一定要避而远之啊。